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期视频。前面呢，我们已经把麻雀的画法跟大家介绍完了。那么在具体的画面当中，我们应该怎么去运用呢？我们今天就利用一幅画来把这个麻雀画在里面。我们看一下这个麻雀的运用方法。以前呢我们讲过了梅兰竹菊，今天呢我们就画一幅竹子，然后呢加上两只麻雀。那么由于竹子的画法在前面呢跟大家讲了很多在这儿呢我就不再多做讲述。我们看一下这幅画怎么画。好，那么竹子的部分我们基本上就完成了。下面呢，我们画两只麻雀把它画在这个位置上。那么由于我的整个这个画面的重心在左半部，所以说我要把麻雀呢画在右半部。这片的这个空白比较多，相当于呢是这个画面的一个舞台我们把这个舞台呢让给这个麻雀，它是一个主体是一个主角。竹子虽然画的面积多，但是呢它是配角这个大家要注意。首先呢，我们还是呢，调一个淡墨，调一个淡墨，这个墨色一定要淡然后呢，在笔尖我们来一点浓的墨色，画第一只麻雀。好，尾巴，这个呢，把它画在这边。那么这样画的目的有一个好处，就是为了让这个麻雀呢能够很好的站在这个枝头上这样的话就是说它
比较容易一些啊，比较容易一些。如果先画头，那么有可能这个爪子啊，离的枝子太近，或者太远太勾得慌啊，这样都不好。好，下面呢我们调一个褶墨。这只麻雀啊，我把它画一只这个正脸儿。这只呢，咱们把它画一个侧脸。好，把这个翅膀这个部分，我们把它再找一下。尾巴这个部分呢，也可以找一下啊，也可以不找。然后呢，我们调一些比较重的墨色。我们看一下这个正脸的麻雀怎么画。这个呢，它这个怼在中间啊。然后把眼睛画在这儿，然后把这个中间这个是它那个比较重的那块羽毛，然后把腮斑点一下。眼睛、爪子，好，然后呢，我们再调淡的墨色，把它的脖颈处这个羽毛咱们把它补充一下，在这个位置。好，那么这样呢就可以了啊。然后呢，这幅画我们看一下，它是一个有故事的一幅画啊。竹林里边两只麻雀呢，站在这个竹梢之上。这只麻雀呢在看着它它在听它说话。所以说这幅画我们把它称之为是竹林情画它更有诗意一些。由于这个画面的要求需要，我们这幅画呢，这个字就不要提在这个提在右边我们要提在左边这个位置比较好。我们看一下，竹林情画。然后呢，印章的话，小小的一枚就放在这儿就行了。因为呢，我这幅画这个它非常小所以说呢，整体都非常小。印章的话呢，当然也不能太大如果是大家创作这个4尺斗方的这个印章呢，就是按正常大小，大概3厘米或者是2.5厘米见方就可以了。这个呢，咱们适合用一个小的这个印章在这儿呢，由于时间关系我就不再往这边盖了好，那么这幅作品呢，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希望呢这个作品呢能够给您呢带来一些启示再次感谢大家呢收看我的作品，朋友们再会。